然后现在是要做一个脚的环节，跟前面的操作也是一样的，然后只是换了颜色。那首先我们是从后面开始往上去勾，那首先呢就是需要去勾个7个辫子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然后后面往回勾个加针，4个短针，然后有一个加针，然后一个加，然后后面另环加针，然后后面4个短针，然后后面加针，然后后面往第一针去引拔，然后开始勾一个短针一个加针为一组，勾8组，1、2。然后后面就往内半针的勾短针，勾24个短针，是要去勾它的那个内半针哈。然后后面勾第4圈，
然后后面呢就需要钩引拔，要钩4个短针。然后开始钩短跟减针，然后后面2个短针。2个短针之后就5个短针，3个减针，然后后面可以去塞棉换线，换线就是我先换线。
然后后面在这个位置可以直接去塞棉花。
然后后面换线需要去在这6个位置勾加针。6个加针。然后后边一圈就是在这，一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一个短针，加针。然后后面继续都是短针。
然后后面继续，也是一整圈的短针。要后面拉长线去剪掉。然后还有一个环节，它是斜的部分，然后后面把它挑起半针。要把多余的线去隐藏就好了。好，然后两个角就做好了。